代表我们形象的一支歌曲，叫《生命至上》。赴汤蹈火，竭诚为民，我们为祖国浴血荣光。来啊，开一包鲜脆黄瓜吃一下。哦呦，老铁，给看一个鲜脆黄瓜啊！我放过了。喜欢的双击666啊！来啊，开袋。哦呦，这个颜色！来啊，老铁，咖喱鸡丁饭。放酱料了吗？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？一刻也不能分割。喜欢的老铁，双击评论666。我们下一条短视频见。小孩子才做选择，长大了我全都要。接下来，根据我们计划的安排，我们将要学习我们森林消防的一支歌曲，是代表我们形象的一支歌曲，叫《生命至上》。是不是很简单？我们这种歌词，差不多。想想词是哪些？神圣的使命，只为神圣的信念，只为安全至上。神圣的信念，只为生命至上。光荣的使命，只为安全保障。对对，新时代造就的应急队伍，我们为中国，我们是中国消防救援力量，我们是中国消防救援力量。队长忠诚，刀山赶上，赴汤蹈火，竭诚为民，火场敢闯，竭诚为民，火场敢闯，不是，红贤，悄悄，我知道，队长忠诚，刀山赶上，赴汤蹈火，赴汤蹈火，火海敢闯，啊，对，队长忠诚，刀山赶上，记住。下一句呢？火还敢闯，是吗？哎，下一句是什么？对当忠诚刀山赶上，对当忠诚刀山赶上，纪律严明火还敢闯，纪律严明。对，第二期纪律严明啊，不要忘了，我都被他绕懵了，你这是。我们是赴汤蹈火。接下来呢？轮到我们新队员，是不是给我们老队员展示一下自己的才艺呢？好，新队员，很挺。然后我们这首歌叫《谁都别吝啬》，代表的是年轻一代的青春的释放。好，欢迎欢迎。来听调啊，七金。三二一，今天的主题不只是会说句我心，并尽我所有，可以做最好。狂欢的假期，谁都别吝啬把体力，尽情的遭遇 party， 自由属于你。咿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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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咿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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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咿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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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咿呀。咿呀咿呀咿呀，这个跟我们的军歌是有本质区别的，军歌全靠吼，啊，我相信经过这两轮差不多了，该会了吧？学会了。好，听我口令，起立。吃饭就唱啊。好，面向我，三班在前，四班在后，集合。向右看，撑。向前看，饭前一首歌，深深的信念，预备，唱。深深的信念，只为生命至上；光荣的使命，只为安全保障。新时代造就的应急队伍，我们国家消防救援力量。队长忠诚，刀山赶上，纪律严明，火海敢闯。赴汤蹈火，竭诚为民，我们为祖国浴血荣光。我们为祖国浴血荣光。我脸这个怎么有点红印啊？迷彩，光学迷彩。我好像土匪啊！我竟然觉得还有点好看。我觉得。怎么有好看啊？这个应该
该可以吧。哇哦，好帅啊！好吧，来往外走吧。我们走，出发。哎，出发，出发。哦，哇，这光照的简直了。什么玩意儿？这个山。这个山。光一打过去好看啊，这山你看。啊，光一打过去这样子就是，感觉像电脑壁纸啊。对对对对。这个就是如诗如画的地方了啊！啊，太漂亮了！爷爷你好，我们是森林消防的，然后特意过来跟您宣传一下森林消防知识。对，然后您用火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安全，以防引起森林大火，对国家以及您都会有不好的损失。嗯，希望您注意用火安全。有看不懂的可以让别人帮忙看一下。然后你也多跟街坊邻居多宣传一下防火知识，好吗？谢谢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谢谢。啊，我们这个手，你们敬礼是这种，这少先队员礼，这个是他的眉间嘛？哎，对对，我们不是不是左手，我知道知道，就是对这个样子。对，敬礼的时候我们戴帽子的位接这个帽檐位置就行了。啊，手是伸直，伸直了这个手掌。啊，那五指要并拢啊，五指并拢，然后呢，这个手是稍向内，稍向上啊，不是这种，这不对啊啊，敬礼敬标准啊。好，下一组。那个我们有一个问题，就是那个是什么东西啊？那个白色的。啊，他说他说那个白色那个。早起。早起啊？哦，啥子是早起？早起吃。早起。啊！哎，辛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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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来啊，开一包鲜脆黄瓜吃一下。哎呦，怎么感觉我们现在做那种吃播吃播那样？老铁，老铁，给看一个鲜脆黄瓜啊！喜欢的双击666啊！来啊，开袋。哦呦，这个颜色。跟我们这个颜色一样的，来老铁，咖喱鸡丁饭，不用啊，它是只有辣椒酱，怎么样？这可以啊，挺好吃的。饿了，真饿了。哇，有点香啊，很香。那啥呢？十斤炒饭，来一口。颤抖的手，可以啊。嗯，可以啊。那个好吃点。来，这样你放辣椒酱了吗？我放了。你感受辣椒酱了吗？感受了，现在。好吃吧？可以。然后尝一口这个。哎呀，很有团队意识。张亮，那是什么饭？酱油。嗯，给我尝一口，也不错。还有压缩饼干呢，包里。哦，我想试一下。我也想试一下。开一包就开一包吧，开一包开我这包吧。行。哦，我知道，吃了这个和喝水，别喝水，喝水怕是更难受。小心你把胃给弄炸了，等会。来吧，我们分这一块吧。怎么样？好吃。来喝水。肯定要喝水。节省干粮，开始喝水。嗯，这个真好香，留着吃吧，回去吃。嗯。哎呀，好满足！嗯，怎么样？吃饱了没有？吃饱了。喜欢的老铁，双击评论666。我们下一条短视频见。听见水手说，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？擦干泪，不要怕，至少我们还有梦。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？擦干泪，不要问为什么。一刻也不能分割，
无论走到哪里，都留着一首赞歌。我歌唱每一座高山，我歌唱每一条河。袅袅炊烟，小小村落，有人没有错。